除草、打扫环境，洽询电话06-2716-616或06-2716-612，06-2716-616或06-2716-612。洽询地点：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2段345号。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衣，共沐佛恩。配合防疫措施参加共修，敬请佩戴口罩、量体温。生命电视，让佛法环绕全世界。接下来请收看蔬食好主意。蔬食好主意，美味有创意，各位菩萨阿弥陀佛，欢迎收看今天的蔬食好主意。从你我之间改变饮食习惯，看似小小的一个行动，其实能获得广大的力量。根据美国饮食指南咨询协会指出啊，减少动物性来源食品，生产过程中就能减少温室气温排放，所使用的能源、土地、水质也都减少，对于我们现在的生活环境非常的友善。尤其是增加蔬菜、水果、谷物等等等等，在饮食中的比例降低，肉食是最有效果的。饮食不只改变自己，更能造福我们的下一代，造福我们的世界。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欣赏下面精彩的节目吧。大家好，今天我们要为各位介绍的第一道美食是叫银芽脆鳝。这道菜非常的简单又容易做，而且材料也非常的少。好，我们看看材料有哪些。看这里，银芽我们也可以说是导菜，豆芽菜，把尾巴拔掉，那个叫做银芽。这个买来自己拔也可以，自己买现成的叫银芽也可以。然后这些香菇还有芹菜，这三种而已，做起来就很好吃。好，但是配料会多了一点。好，来看这里，地瓜粉、面粉、沙茶，还有那个醋，还有这个橄榄油。好，还有这个是酱油，一点糖，这样就 OK 了，这样做起来会一道很好吃的银芽脆鳝。大家好。你好，佳姑师姐好。阿弥陀佛，非常欢迎来参加这个推动素食的善行。好，我们今天要做一道，这一道也听说是你的拿手菜，所以我们请佳姑师姐来示范一下好吗？好，我先帮你们介绍啊，这一道菜叫做银芽脆鳝啊。那我们银芽买回来啊，我们可以两个头啊，把这个拔掉就是银芽了，哎，就变银芽，哎，对。没有拔，就是豆芽菜。对，然后我们把它拔掉，就是因为我们不泡水，我们不买泡水的。好，我们食材就是尽量那这个这样。对，那这边有一些已经拔好的。好，然后我们先来示范。第一，我们香菇是买那个新鲜的，很漂亮的哈。然后我们新鲜的香菇，我们先烫啊。那我们要烫的之前，我们先用一个剪刀，好，把这个头剪起来，这个头剪起来，因为这个头太硬了。好，我们做银芽脆鳝这一道菜，就是传统的，就是说鳝鱼，但是我们吃是不吃这个，所以我们就用香菇去代替。它做起来是酥酥脆脆的，
然后非常好吃、嗯、好，然后我们首先把它滚烫一下，那我们烫一下，对，穿烫，然后在烫的时间我们先来准备材料。好，那材料就是很简单哈，嗯，我们就是先把这个银芽，哎，银芽把它穿烫，然后我们上面上来会做一些比较，这个就是把它衬托颜色、嗯、好，因为我们不做香菜，这道菜有的是加香菜，我们不吃香菜、嗯、好，所以我们就把它切末、哦、末、欸哦、就把那个芹菜切末、欸、对、哦、芹菜把它切末、哦、然后就会比较、哦、对，这样撒下去也撒上去、欸哦欸哦欸哦、那可以的话上面也可以撒芝麻、嗯哦、那 也不一定都要撒、哦，那等这个在穿烫的时候，嗯，我们先把材料，这道材料非常简单，嗯，只有三样材料，然后调味、嗯、等一下我帮你们煮给你们看的时候再帮你们介绍。我想说，哎，去你家吃、嗯、这个做的还蛮好吃的，大家这一道菜可能会比较不健康一点，就是因为它要炸，那我们在这边不方便、哦、我们就很简单的把它可以的，哎，炒一下就好了。好，好，那先把放在这里好了。好，放在这里。OK。好，那个把它换过来一下，不然会。那像这一道菜来讲，哈、嗯，这一道菜来讲，外面要吃还好像还比较没有说很普遍、欸，虽然很简单，但是没有很普遍。它比较困难，就是说它还要烫。嗯，然后还要再把它剪、嗯、然后还要再磨粉哈，裹粉的炸，炸好再来煮寿司、哦、把它那个酱汁煮好。嗯，其实我是觉得很简单，对，但是、嗯、这道菜过程还蛮难、哎、对，那好处就是说、嗯、很多刚吃素的人、嗯、他觉得很脆然后又很香，而且这种食物就是只有天然的。好，我们常讲说举一反三，就是这样一种东西可以做得非常非常多无限的东西出来，而且又每一样口味都非常的棒，几乎荤的可以做出来，素的都可以做出来。来，好，银芽，银芽它可以穿烫、嗯、也可以快炒、嗯、好，那我们在这边我们今天就用穿烫比较快、嗯、对，好，这个但是营养烫不可以烫太久，烫太久都全部都哈、哦、那个软掉了哈、哦，所以这个一放下去，那我们今天那个、把它那个营养穿烫以后，我们就直接啊、哦嗯，等一下就炒得比较快，哎、嗯，好，我们就 OK 了，营养直接放下去，开水一放下去马上就起来就好了，它才会很脆，对，才会很脆，而且会等于说会。娘娘嘛，对吧哈，每根垮垮垮的这样。好，那我们穿烫的部分、啊，我们都把它完成了，完成哈，先放在这里给它凉一下。然后穿烫怕它黄掉啊、嗯，所以我们就先把它挖一个洞，让它好。嗯，好。然后这个香菇，好的嘛，那我们只示范两个啦，两个就够了。那这个东西就是这样剪，啊，不要把它剪断。就像一般的那个、很简单的啊，就照着我这样从头前面剪到尾，哎、嗯，剪到尾一圈、嗯。所以我们刚才要先去头，因为前面的头太硬了。它剪的、这个香菇很厚，很有口感。就真的是做起来会很有那种感觉，是不是？那我们剪的这么长，也可以不用那么长，可以一半哈。没关系，等一下再把它剪断嘛。但是我是说，太长你要炸就不好炸。对。那我们今天在这边就是只有示范哈、然后就是我们是用面粉，面粉，面粉哈，把它调均匀。然后去炸，对不对？这样子，很简单的啊。这个大家，你先放油下去给它热好了。对，可以。好，利用时间，好，油打开。那这一道菜要先有油，可能要蛮多的。要多一点，因为要炸。所以我们就先把这个油哈、这可能要一碗先放下去。没关系，那没关系，我们算四万一个，算四万一个。但我们昨天还有剪了一些，我们可以一起把它回炸一下就好了。那我们这个地瓜粉，
它就是比较属于可以那个比较这个炸的时候沾一点比较不会粘那个哈，不会粘。所以我们的地瓜粉哈，是直接在这里沾，没关系，在这里就可以了。那我们先用那个面粉，这个尽量让它能水滴干一点，它才不会沾的全部都在吃粉哈，可以把它沾。粘的这么简单，粘好啊 ，OK， 粘好，然后我们就直接粘个干粉，干的面粉哈，好，就好，然后我们干粉扎好，这个是示范给你们看，好，看你要，然后我们就干粉就直接油可以的话，我们就直接去炸了，好，我们先摆旁边，还有我们有。再做另外一条哈，做东西这个等一下再洗手没有关系，对，先把它粉勾好哈，然后再来就是把粉地瓜粉勾好，把它用干干的，一定不能用湿粉啊，湿粉一定要干，然后它才会脆脆的哈，因为地瓜粉炸起来就是保持脆度，我们的温度这样子差不多，差不多哈，我们就先炸它啊，对。好，那我们昨天弄的半成品的东西哈，好，半成品也把它放进去哈，等下就收起来，示范就可以了。那我们现在就是，好，先把这个香菇烫起来，剪起来，它不要太湿哦，太湿它这个就比较不会脆。好，那这个来，这个可以放旁边。这个就这样子。这昨天有弄半成品的，炸好了，再回锅炸一遍，才不要时间那么长。对呀，这样比较快。对对对。那两样都一起好了哈，来，这样子来讲很快嘛，大概还不到五分钟吧。对呀，很方便，很快。把这个油沥干。OK， 可以了。你这油一点脏都没有，这很好，一点脏都没有。OK， 好，沥好。我们很简单的哈，把那个拿过去，拿过来，然后我们直接调汁，直接调汁，调酱，酱很方便。然后我们先把东西放在这里，然后我们来做酱汁。酱汁很简单，我们先用一点酱油，像这个量哈，这个是醋，这个是酱油，酱油哈。酱油就是，先酱油就是要一瓢啊，一瓢的酱油哈。那我们是煮酸酸的味道哦，所以一定要放醋，乌醋。我们的乌醋哈，这个量要三瓢，三瓢才够啊，那这样才会好吃。那糖，重点就是这三个。那糖因为要酸甜，所以糖也要三瓢，对。三比三，像做糖醋的意思一样的哈。那我们要提味，所以我们的比一点点就好了，一点点沙茶，一点点沙茶，因为我们不吃太多的调味，那原则上就是很简单，把这个寿司煮好，煮好，然后我们要加一点水，加一点高汤就可以了。那高汤我们要加这样的量，我们加差不多一瓢就够了，就好。好 ，OK， 可以的。然后，这个平底锅滚了以后，滚了以后，我们就直接加一点点的那个地瓜粉，地瓜粉，那我们地瓜粉是先用一点水，一点水，用一点水，可以，这个可以，加一点水再下去就好了，用那个高汤就可以了，好，差不多水，水一瓢这样就够了，那地瓜粉也差不多一瓢这样子，先把它弄得糊成糊状就对，因为它我们尽量不用太白粉，对，然后一点点就够了，一点点，好，我们先把这个我们做好的面，把它拌均匀。好，为什么要一点点的粉呢？因为它太多粉，它本身这边里已经粉很多了，有油粉了，所以我们只是不要让它汤汤水水的哈。对那你在这个情况下，如果还没有到那个，再开一下，OK 了，好。
但是这个汤汁要让它浓缩到可以缩汁，不够的话我们随时再加，随时再加，要加多少都可以。好啊，把它加到一个程度，让它有整个有一点糊状，大家都放一起的时候。好，好，我们把它呈现在盘子里。好，然后我们加上那个颜色下去。好，然后这个加一点颜色下去。好，芹菜加芹菜。那我们的银芽它可以放旁边，要吃的时候就拌，或者是铺底下都可以了。有的人是铺底下上面才摆这个也可以，但是你要让人家知道你吃到什么东西，你就把它摆旁边。这样就 OK 了。那我们今天你豆芽菜要很多的话，你就多放一点。那你豆芽菜也可以铺在底部，铺在底部，然后这个再放上面。这样两个做法都可以。好，这一盘就是我们今天的这个脆鳝银芽。脆鳝，谢谢。银芽脆鳝，材料有银芽、豆芽菜、香菇、芹菜，调味料有地瓜粉、面粉、沙茶、醋、橄榄油、酱油、糖。做法：一、将银芽的前后两端剥掉备用，将香菇蒂剪掉，穿烫一下备用。二、在穿烫期间将芹菜切末备用。三、将烫熟香菇捞起，换成银芽简单穿烫一下即可捞起。四、把香菇沿着边缘从头到尾剪成一条备用，调面糊备用。五、起油锅，将香菇沾面糊后再沾地瓜粉，即可下锅油炸至表面酥脆即可。六、酱汁调配，加一匙酱油、三匙醋、糖三匙、少许沙茶，再加一瓢高汤或水，一点点地瓜粉，加水拌炒即可。七、最后再放入炸好的香菇，拌炒入味即可起锅装盘，放入银芽和芹菜即完成。大家好，接下来要为各位观众示范的这一道菜，冬天到了有点补气，这叫牛樟芝炖汤。好，我们看看我们今天所用的材料有哪些。你看这里，这个是牛樟芝，已经把它煮成的液汤就对了因为煮牛樟芝要时间长跟肉骨茶一样的，把它炖成汤，然后你就放冰箱一次一次的用就可以。最主要是这个主题牛樟芝液，然后这个牛蒡，这个银耳，黄耳不是银耳，黄耳，然后枸杞，还有这个薏仁、腰果，红枣，还有这个是虫草花，你可以再放一些黄帝豆，有些没有黄帝豆，所以我们只用这些就可以了，也可以加上你自己喜欢的东西。调味料在这里，这个是橄榄油，一点鲜菇粉，盐，这样就够了。这个做出来的炖汤就非常的好吃。大家好，下个时间阿弥陀佛，欢迎你。好，很高兴又来了。我们这一道菜是做比较有补气的啦。现在有一点天气比较寒冷了。对，冬天爱食一点嘛，较补一点嘛，物件吼，卖讲爱食素，拢无营养，拢无补，咱就来让人感觉讲，一点嘛较有补气。我们今天做的这个是牛樟芝。那我帮你介绍一下我们今天的食材是用比较健康的
像牛蒡它对身体非常好，很鲜，然后很多的坚果，然后去熬成汤。好，那我们首先先示范，就是说牛蒡，我们这一罐是那个牛樟汁的硬，牛樟汁它已经是浓缩，已经熬好了。好，现在我们现场比较方便哈。那这个先把这个皮，我们先把它削掉哈。对，这个通常炖的话哈，有人很喜欢用山药啦，或者是用牛蒡啦，但是用牛蒡我感觉比较袂烂去，汤较会清哈。你若是山药做起来若烂去，汤就会落安尼哈。所以我比较常常炖汤的话，我都会被选择这个牛蒡。这个牛蒡一切好哈，它铁质很多，所以它马上就会黑。所以呢，我们现在就先开火哈，先开火，等一下把它热炒一下，让它炒香。对对对，好。那我们油不多，因为我们炖汤吃太多的油，油不好，不要太多。点好了，然后我们这个很容易就黑了，对，所以我们先滚刀，因为你要煮汤的话，滚刀比较对，比较有口感，那也不要太厚，太厚吃起来的口感哈，对，会很硬，对，那我们就滚刀的切，那像牛蒡，你若是要带厝要煮汤来，先上好切落进去浸盐水。对，我们这边是因为要现场，马上就要做了哈。我们这样炒一下哈，那很简单的哈，你可以放两片姜片哈，也可以，对对对。那姜片是冬天要去寒，家里要放姜片，一定要放老姜。对，好。啊，有时候还要用一点麻油，放一点那个姜哈，也不错。用麻油也可以，放一点姜再加下去，对，所以我们不敢，所以我们都不放，我们就纯炖汤，这样比较健康哈。那我们现在在炒的时候哈，我们就先来弄另外一道，这个叫做黄耳是台湾比较少，所以这个是很珍贵的，对身体很好，对。或许你要年菜，你这个当年菜非常棒。对啊，这一道菜可以当年菜，非常棒。你也要请人家弄一个这哈，干嘛讲哎？好，干嘛看我们可以打宽，这再看厚。那口可以切一点掉，也不用太多哈。对对，这炖会还会膨胀，所以不用切很大块哈，所以不用全部放，会太多。这个不容易买，这个不容易买，一般小店是买不到，迪化街比较多，但是你买一次可以放一年啊，一年半年放在冷冻，这个可以冰起来，对，放在冷冻可以冰很久。来，让我炒一下，温差会大一点。那我们这个所有的食材都可以放进去哈，那放进去就很简单，这个汤是最快的哈。对对对，好，我们可以小火然后这个薏仁已经泡过水了，它比较容易哈。薏仁非常健康，薏仁非常好，对身体也非常的好。那腰果、红枣都可以一起化，好，这非常好做，所以小朋友都会做，大家都会做。对，啊，这个是非常贵，冬那个虫草花，对，这个很健康，对，很健康，都要泡过水，对对对。那枸杞对眼睛非常好，现在这个先要炖的时候再放一点，对，因为它很容易。那我们为了要有味道，我们就加一些海盐，这个是九蒸九晒的盐，这个非常难得，台湾外面还不普遍，因为我们的量也蛮多的，所以要多两瓢啊。假使要再有皇帝豆加下去，哇，那更好，因为比较哈颜色也会比较好，那没关系，这样就可以了。反正我们有什么食材就放什么嘛。家里有什么菜比较可以耐炖的才可以放。对对，皇帝豆是越炖越好吃。然后我们就把它倒在这个加高汤加下去，再倒。那比如说你这样弄好，你要先放这个，然后高汤放下去也是可以的，很香，可以的，这个很天然。那你如果要吃味道比较浓郁的话，你可以加一点鲜菇粉，对，看你的量可以要加到哪时候。那你不加鲜菇粉，你要加一点点糖也可以，冰糖也可以。其实我呼吁的就是说，这边
已经有腰果会甜哈、嗯啊，红枣也会甜哈、嗯啊，那食材都很好、嗯、啊，也可以清炖这样吃。对啊，它加一点是会比较有味道，那看你们个人的喜欢。对，因为有时候假如说 啊，吃素还不是很久的人，他喜欢有一点味道。嗯，啊，你就那我们就拿个容器哈来装哈，等下煮滚了以后看一下，然后我们直接用电锅、这一道菜非常简单，非常简单，就是。很简单，水要多一点，不然不够。哎、啊，因为它会满一下，所以我们直接可以放这里。好，那要炖的之前，先把枸杞放进去。嗯、那就这一道菜就非常的简单又快速又好吃，养生养生。通通记现在天气已经进到要一点冷了，对，好，那我现在把它盛在里面。对对。这个锅子真的是不好弄，不好关系，哎，没有关系，我们就在家嘛。你们要煮的话，也可以把牛蒡炒一炒哈，然后加汤，哎，直接加汤去灌下去也可以。那我这边是因为要示范给大家看，所以一定要这样子的做法才可以。哎，那像那个秋菊哈，做炖汤，我看很多哈，非常适合用秋菊呢来炖汤。哎，这个尤其哦，比如说我们今天是做牛樟汁，对不 对？我们用肉骨茶一样可以。对，哎，冬天做肉骨茶炖汤哈，那、加秋菊加什么？你想一些坚果去炖汤，也是非常的好喝。哎，全部放下去，但是、这个瓮实在是可以装太多东西了，再弄一些加水下去，加高汤，因为我们要做高汤。给它用个满满的，因为炖汤的话哈，要满。那我们重头戏来了，我们这一罐哈，这另外嘿，因为你放在里面会太重，对，所以我们的一瓮就是可以加到这样一瓶。大概啊，其实这个是多少，你自己煮那个牛樟汁，看你的味道，对对对，你喜欢什么？我们这一瓮全部把它加下去，因为这样它这一瓮这样味道会比较浓郁。对，然后再加一些高汤，加一些高汤啊，然后我们高汤啊，就用。直接加牛奶来把它舀下去啊，舀到它的八九分，八分九分满都可以。看你如果你喜欢很多的汤，你就可以加很满。好，这样就完成了。来，然后我们最后先把这个枸杞放下去，枸杞放下去的时候，它会上来，差不多一半就可以。这样就够了，够了，不用太多。那颜色这样就很简单，又很漂亮，又很好做。对，那我们今天就把这个菜已经完成了。对，在这边，那我们弄个瓢子放在里面，才知道人家知道我们里面放了些什么材料。照相也希望能够照到一些材料嘛，哈。等一下给它照的话。就是这样子，好，那这个牛樟汁炖汤，就是这样，啊，把整瓮盖上保鲜膜，去电锅蒸个半小时，我告后家，请大家做做看。牛樟汁炖汤，材料有牛樟汁浓缩、牛蒡、黄耳、枸杞、薏仁、腰果。红枣、虫草花，调味料有橄榄油、鲜菇粉、盐。做法：一、将牛蒡削皮，切成小块，下油锅拌炒一下备用。二、黄耳切小块与薏仁泡过水，腰果、红枣和虫草花泡过水，一同下锅拌炒，加一至两匙盐调味。三。加入高汤炖煮至水滚即可，捞起放入汤锅中，再依个人口味加入牛樟汁。四，最后放上枸杞即可完成。在网络先进的时代，人人追求视觉上的冲击，不少人会分享与宠物互动的影片。这天我也登上了网络，
即将表演的是一场喂食秀，而我即将成为饲料，被一只巨蟒把玩。眼前的巨大利齿是我最后的记忆。透过大师傅的接引，我来到了天堂。这里有许许多多不同遭遇的同伴，因为这里的慈祥安和，大家都过得很开心，而且这里的一切似乎都是真的，是真正属于我们的天堂哦。